有道是上苍不负人所望啊，不枉我迷信华府来做主动。今仔日甲秋香月东向巫山望啊，伊个有缘有今上喜相逢。娘囝，你不知是怎样？莫非你嫌我是欠温柔？我嫌你无是有功成假名就，我嫌你为着女人是自甘下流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你当你应该是光明为重啊，你不该去堕入武来切肉头乡，有道是水往下流人向上啊，往你零四零月。我北的文章，娘囝，乌西玉大是无稀罕咯，命定金榜不小难，来岁应气上下美满呐。事的重就重是真简单咯。哼，你免咧看口。哎呀，敢讲娘囝，你唔相信？你可知影我是何等人？你已经袂信华府尽。东下人，哼，岂有此理！下人的欺凌啊！主的英文我是当当所招啊，当的解啊冤啊！秋香啊，受苦这个半年哦，今日才如愿啊！我要带你回乡啊，来去个团圆哦。啥？你要带我回乡？是啊，我会当得到你，敢讲我着住在遮做奴才吗？你敢真是苏州的财主董必好？哈，假包换！啊那安尼，你娘毋就是？我的表姐。哎呀，你哦实在太糊涂！假使你若真是介意我，你就应该向你娘讲，甲老夫人提亲，安尼就会用的啊。嘿，我当然上出名的，就是迄套头香切玉的本领。我阁拜托阮表姐去提亲带你啊，安尼我就是无本领咯。你哦，你上后本家规啦！今仔日若毋是老爷甲夫人命令我，这世人啊，你着免想咧带着我。哈，我即马毋是甲你抱伫我的身躯边吗？你哦，上讨厌！啊，手机啊！哎呀，较紧的，秋香啊，紧换衫，紧跟我来走。走，啊是要走去倒？跟我转来苏州啊！等去苏州？哎呀，免
哪会用的？你已经月薪为咯，哪会用个轻易就转去？嘿，但我已经带着你啊，我毋是这个啊，华府的奴才啊，当然爱带你走啊。啊，你叫我对你走哦？是啊，嘿，人讲啊，嫁嫁对嫁飞，嫁狗对狗走，你对我应该甲我走啊。阮才袂。无啊，我一个秋香啊，无你是要叫我住遮做奴才做一世人上？我无要走，你嘛着等到天光。天光啊，我会当带着你啊，搁一刻我都无法度通啊留的。哎呀，搁较安那无法度，三更半暝，咱是要安怎走嘛？你放心，迄一日足岐山来拜访太师爷，你会记得？我已经著甲伊约好啊。伊现在咧住伫迄个河边，准备小船伫等台岸啊。啥？你早就有甲人计划好啊？是啊，我厝的八姑堂啊，已经半年无见面，所以毋知叫足岐山特别来找我倒转去。八姑堂？无啊，恁兜的爸仔母啊，哪会遐尼多？就用我老实甲你讲，顶日是伫咧骗你。迄八姑堂是我的八下母。啥？八下母？恁兜已经有八下母啊？哼。啊，我咧？你就是我的九美人呐。九美人？啥？我排伫咧地沟的哦。我毋啦，要叫我做你的九美人，你免想嘛。要转去，你家己也袂晓转。哈。天土啊！你哪会用咧将秋香啊，嫁华安？都是咱兄弟啊，爱秋香爱到强要起笑啊！伊也拢无替咱咧想。迄明暗哈都是秋香啊，甲华安咧同房，好原来想着秋香啊，困。啊，我毋是共款，这哪有法度啦？无法度。无法度，无法度，就烧酒，我今日干杯，干，冲干。秋香啊，你哪还袂换衫啊？莫哭，拜托个，较紧的时间到啊！我已经死也写好啊。太师若看到我的死啊，伊一定会到苏州来向我赔罪啊！你拐走人的查某囝，搁小想要人向你赔罪。我当解元，可是伫个华府做奴才，伊无顶门来甲我谢罪啊，要哪会用的？解元有啥物了不起？哎呦，拜托个呀！我一个秋香啊，我一个好娘囝。娘囝，恁娘囝伫咧苏州啦，恁兜八个某咧等你，你若遐着急，你紧转去，你转去嘛。哎呦，我一个乡诶！你求
花魂飘飞，有情人终一生相对，红线下照不分开。三秋经年别了缘，眼观上多三更天，祝兄何必再等待，今朝唔通再言结。我找好娘行较紧的啦。啊无我来甲老夫人辞别一下。嘿，无咯，搁你去辞别，就走袂去啊。也毋过老夫人遐尼疼我，对我敢若亲像亲查某囝，我就算讲是你的亲老母啊，查某囡仔饲大，你应该嘛爱嫁出去啊。用的啊，我真是都安尼赶包我缀你走心啦。迄无算寒巴我缀人走，太师夫人拢是隐婚啊，这哪有算讲缀人走呢？咱老岁啊，我有一个主意，我讲互你听看嘛。好，你讲，我听。咱两个来去秋香仔的房间，甲伊乱，甲闹洞房，你想啥款？劳动房，好，好主意，我赞成。行。行。是啥啦？马哥吼，我某足歹呢。你是搁讲惊恁某知哦？嘿啦，我某扯到尾死的，伊安尼占一个口，敢若伫咧地动的，若喙开吼，敢若咧弹雷公的。你即个无路用骹舌，当大丈夫男子汉，遐惊某，不重要。啊你安尼久笑闭无尾，啊你毋是共款？我都无咧亲像你咧惊某个，迄是阮某毋惊我呢。毋惊，毋惊。真是。啊，来耍你当时来。我伫遮。耍你，甲你骗的啦！我骗的，你较好，我踹一下。无你搁伫遐笑我，啊你家己咱兄弟啊吼，一个半斤，一个8两，差不多啦。笑惊某，煞去，莫讲啊啦，伊有都是适当包天，行啦，闹就闹咧，惊啥？惊！那拢无半人啊！是会走倒去？秋阳，秋阳，
逃走去无？哪会用咧偷走？伊是咱家买的个查某囝，甲罗仔呢？对，伊甲咱老爸，佮甲咱老母讲因逃走啊！老爸，他秋香逃走去咯！唐突为今绝可怜，因公未头正归边，气象花舞终春色，了却情痴三巧言，可真是可！我阿爸，迄壁的大迄张纸是写啥物啊？想袂到华安，这是东瀛。唐伯虎，另话另诗，原来伊是为秋香而来啊！哼，这个风流鬼，竟敢来我华府，将秋香拐走！好爸，你哪知影讲胡华安就是唐伯虎？你也袂晓去看迄首诗集。这首诗，这无写唐伯虎啊！哎呦，你有够推呢！啊，你遮莫甲伊看，敢若甲看顶悬四字图啊！你也无看伊讲东瀛去了。阮伫遮啦，紧过来啦！老爷，我真唔甘心。当然，伊未免欺人太甚了。人都已经走去啊，唔甘心又有啥物路用？咱会甲伊追倒转来啊！嘿，对，老爸，啊，迄华安哦已经卖咱做奴才啊，伊哪会用个搁偷走的？对，搁拐走查某囝秋香。老爷，在天还未光的进前，良币因是还未过河，若要追，一定也追会到。我爱唐伯虎，行咱一个公道啊！好，华文华母，哈，命你立刻甲我并马对。阿爸，你甲看咧，因坐船对遐去啊！你看，唐伯虎，你甲我转来！秋香，唐伯虎，转来，你甲我转来！秋香，你甲我转来啊！唐伯虎，你甲我转来！哎，风流鬼啊！你拐走人的查某囡仔，华太师啦要甲你算账咯！伊毋是来你跟我算账，华太师是要来甲阮送刑的。华太师啊，多谢。多谢。